今天给你们看一只海参同款小猫咪，就是这一只一直在爬的啊。它跟海参一样，都是一只中白。它呢，就是之前给你们看的奶油的那个仔里面的那只黑白。当时我说错了，它其实是一只中白啊。它的眼睛非常的大啊，20多天，它这个眼睛呢，跟2个多月的海参啊在一起，看起来是差不多大的。只是很可惜的，它的鼻子黑了，所以看起来反而没有海参那么甜美。跟同窝的在一起，这个眼睛的对比差距就更明显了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它就是我们的下一代小明星啦。它呢还没名字，大家可以用食物的名字帮它取一个。